看看一个个的，刚才为玩激光笔都付出了很大的贡献。哎呀，这是我家颤颤，每次玩都非常用尽全力的，然后呢又呵呵呵呆喘的。哎呀，感谢你，不装假。呵呵嗯，去歇会儿，去歇会儿，灿灿。我记得上次那个 N 个月前玩的时候，灿灿也是累得呼哧呼哧直喘。英俊，你也没咋玩啊，你咋还渴了？你还稀罕喝水了？嗯，我去看看母猫啊，母猫。哎呦，你今天，您，我去，哎呦哈，就你在那一屋，一就你自己没出来。嗯，呀，你看，哎呦，也能玩儿，看看，哎呦，都没把自己当母猫是吧？行了，待会儿哪次再带你玩吧。你这，你就你瞅那小下巴还蹭地板，扫地机器猫似的，哎呀。嗯，我哎呦，打灯就不好了哈，打灯显得，你看显得这个光就没有那么突出了。嗯，你看，哎呦，哎呦，在这儿呢，哎呦，哎，把这灯关了。哎呦，这儿，看这儿，嗯，看上来了，哎，看看。哎呦，在窝里呢，去把那窝拆了，拆窝是二哈胡英俊的事儿，三哈也可以，三哈小李宝也能拆窝，拆家都能，你看，真挺好，没事儿，这个就特别适合他们减肥。哎呦，伸手，这是哎呦，看看，灯光暗点儿，完了，小李宝有点看不清脸庞了，都，只能看到身影，嗯，哟，胖虎也累了，吃饭呢。嗯，听听胖虎咀嚼的声音。嗯，好的，我上母猫那屋啊。哎，这屋我就打了一这个灯，就打了一个小灯，为了你们玩激光笔，能够方便捕捉到目标。路易，路易。陆毅感兴趣，我感兴趣，一起进来玩。来，陆毅，这儿，哎，陆毅没在外头。陆毅在这儿，陆毅来，快进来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，陆毅带着姐姐、妹妹和妈妈们，好像没有妹妹，姐姐、妈妈，哎，来，在这儿，陆毅。往哪边？往窗户上啊！栓仔，这儿呢？哎，嗯，顶顶找着了。你看，顶顶在那还敲窗户呢。是谁敲打我窗？啊？可能是按玻璃的。哎呦！一样，哎，酸菜来这儿呢，酸菜陆毅，人家打仗亲兄弟，上阵父子兵，你们上阵姐弟俩，当然不是亲姐弟。
哎，这儿，在这儿，绿。对，好嘞，来闪闪，一天别老嗷嗷乱叫了，来，运动一会儿。这宝宝，你太安静了，这都不能撼动你的身影。宝宝，你看不动，就在那趴着。哎呀，累。你看，拴着多灵活，反应快。哎呦我去，累你突然就体术了，你平常没那么快呀、啊。路易玩这么一阵儿，能多吃两根儿，多吃四个毛条。看看闪闪，闪闪，闪闪，你瞅，闪闪，来，抬起你的方头，好吧。啊！这又方棱方滑，整个方头，就是用来形容你的脑袋比较女性化。哎，这谁个小爪子？这是顶顶。哎呀，这个屋虽然大，但是猫少，就5只猫，然后2只还不玩的。下边猫更少，下边就金疙瘩、金果果，加上那个独苗，他们也不能玩，金疙瘩能玩，色子咋不玩呢？但是他的目光会跟着走哈。